9月1日，港媒爆料称，继王群星、李诗画等离巢后，又有一位资深女星离开 TVB， 她就是唐诗咏。本月她正式离巢，与 TVB 结束近20年的合作关系，未来动向也随即曝光。现年41岁的唐诗咏于2000年初加入 TVB 发展，凭借着清纯脱俗的外形，她一直备受高层们喜欢，效力多年，参演超过50部电视剧。早年经常演配角的她，在2010年夺得了飞跃进步女艺员后，开始有机会演女主角，知名度也越来越高。2017年，她凭借《不懂撒娇的女人》中的精彩表现，拿到了视后的殊荣，从此稳坐一线女星的位置。由她主演但还没播出的《超能使者》将成为台庆剧，并安排在下个月播出，可见 TVB 真的很重视她。然而如今的唐诗咏更渴望演舞台剧，据了解她会跟戏剧导师甄永贝合作舞台剧，除了担任演员，他还会兼任编剧，道出自己的童年故事。舞台剧内容与他父母离异以及孤独成长有关，这也是他多年来未能解开的心结。他曾透露，父母离异让他从小不懂得与人相处，总是把自己藏起来。长大后，他因工作关系才强迫自己与别人沟通。他希望透过这次的舞台剧去解开这个心结，为了全心全意做好舞台剧，他必须要腾出大量时间准备，因此不得不离开老东家。 TVB 其实不想唐诗咏离开，于是派出高层岳义凛亲自挽留，还出动金钱攻势，但他却已决，甚至辞演了跟吴卓羲、陈商聪一起合作的新剧。为了了解详情，记者打电话联系了唐诗咏，他没有否认，只说不好意思，他目前不在港。好友马国敏则表示支持他的决定。事实上，唐诗咏在 TVB 工作这20年来一直很拼命。前年他拍摄《超能使者》时，连续几天严重睡眠不足，令他体力透支，体重下降，需要找中医针灸。去年他健康出现问题，当时他受访时透露，不断开工，他实在太劳累，导致免疫力降低，对米饭、青瓜、芝士、猪肉等20种食物过敏，脸长了很多小颗粒。为了健康着想，他只能停工休养。这大半年来，他只客串了一部电视剧，不过敬业的他还是有出席之前拍摄剧集的宣传活动。讲真的，唐诗咏在 TVB 工作这么久，电视台里的一些男星他几乎都搭配过，他出去换一个新环境未必不是好事，何况他跟 TVB 没有闹翻，以后还是能以不投约的形式回来拍戏的。不管怎样，祝福他一切顺顺利利。今年已经41岁的唐诗咏最近接受了香港媒体的专访，在专访中他告诉记者自己有性格缺陷，喜欢什么事都藏在心里，不愿意告诉别人，而且就连身边交往了几十年的朋友都很少听到他的内心话。因为自己的这种性格，导致几任前男友都对他很不满，最终和他分道扬镳。1981年，唐诗咏出生于香港，中学时开始兼职模特。1999年，尚在读书的唐诗咏在铜锣湾时代广场逛街时，被模特公司发掘并带其入行。而当时的余文乐也以同样的形式从模特转向当演员，他初恋的对象正是余文乐。唐诗咏和余文乐因为合作相识，一起从模特界进入演艺圈。唐诗咏和余文乐在合作中擦出爱的火花，可惜这段恋情很短暂。唐诗咏曾经这样跟媒体说，最主要的是我当时不懂得迁就别人，容易发小姐脾气，比如男孩子最不喜欢在路边吵架，但我经常这样做，只要我一生气，无论在哪里我都会发脾气，就算在街上被路人看着我也不管。也许是因为初恋没有经验，再加上自己年纪小，并不懂得如何平衡生活和恋爱的关系，更有可能是两个人在性格上并没有互补，所以这段初恋的结束其实在唐诗咏这边也不算什么坏事。他最惨痛的感情经历应该是和崔健邦当时分分合合的六年，跟唐诗咏交往六年期间多次被踢爆与其他女性约会，虽然唐诗咏每次都声称死心，但转头又心软与对方复合。2009年，崔健邦被传于夜店脱手徐淑敏，唐诗咏一怒之下再闹分手。不久，女方母亲离世，崔健邦极力补救，旋即爱火重燃。同年8月，崔健邦被指与
邝敏慧令上，虽至多年情婉婉，但唐世勇仍不时开口祸爱郎。陈志云曾为爱将建邦与唐世勇示范局，望两人重拾旧好。至2010年8月，唐世勇被拍到与吴县四县议员黄家乐逛街，崔建邦则于同年9月及11月先后与俄国模特及模特儿郭思林传出绯闻，令唐世勇终于下定决心划清界限。之后崔建邦就因涉嫌醉驾停牌期间被发现驾车，事业直跌谷底，遭无限要求提前解约。表面上与崔建邦划清界限的唐世勇，每次被追问对方的近况时，只说有电话联络，并断言不会再有复合可能。而就在他和崔建邦分手之后，崔建邦的事业一蹶不振，从此也很少在香港娱乐圈里主持节目。而唐世勇则继续开始了和圈内男明星谈恋爱的过程，当时是和洪永成拍拖，两人在2013年合作电视剧《再得有情人》时被传假戏真做，2015年被媒体拍到两人甜蜜脱手仔去吃日料，继而恋情曝光。恋情公开后，两人在一起还发了不少甜腻腻的狗粮，比如挽手出席颁奖礼啊，那些年拍过的情侣照更是两个人深情到眼里只有彼此。两人热恋的时候还高调放话称这一次恋爱是奔着结婚去的，但是最终这段感情也还是在2017年的5月份左右结束。当时的唐世勇还是很爱洪永成的，甚至一度被香港媒体猜测完全是因为洪永成的花心导致的两个人分手，之后就和马国明了。两个人因为合作电视剧擦出不少火花，而且对外两人都以兄妹互相称呼。就在今年的5月3日是唐世勇的41岁生日，这一天唐世勇的打扮超显年轻态。生日当天的唐世勇穿着一件简单的粉色 T 恤配白色的休闲裤子，整个人就如年轻了10多岁。生日当天，据好友黄翠如透露，马国明哥哥也有向唐世勇送上最甜的蛋糕，虽然唐世勇不好意思公开出来，但其实私下里的他有收到马国明的祝福。当然马国明刚刚经历了女友劈腿许志安事件，整个人很低落，但是他一向为人老实且事业心强，更是拿下世底。而且巧合的是，颁奖的时候正是唐世勇给他颁奖的，颁奖那个时刻更是使出摸脸杀，更是让人浮想联翩。之后唐世勇和马国明频繁被传绯闻，唐世勇既没有澄清也并没有解释，这种不澄清不解释的态度不但会造成别人的误解，但是随着马国明在6月13日凌晨公开和汤洛文的恋情之后，两个人的暧昧也打了水漂。好男人唐世勇遇到后没有把握机会，坏男人唐世勇纠缠多年只剩下彼此的伤害，有时是时机不对，有时是人不对，种种原因也造成了他至今仍旧没有走进婚姻了。唐世勇不仅拥有好演技，外貌条件也很优越，五官立体精致，明艳大方，年轻时曾是很多人心中的女神。与顺风顺水的事业相比，唐世勇的感情状况相对坎坷，他谈过很多段恋爱，初恋是余文乐，两人因性格不合而分手。唐世勇曾经也在采访中表示，自己是一个有性格缺陷的人，容易发大小姐脾气，也不懂得迁就别人。唐世勇目前还是单身状态，他一个人活得潇洒自由，经常在社交平台分享近况，他很爱笑，在镜头下依旧自信大方，美丽动人。好了，以上是本期的内容，如果您喜欢我们的节目，欢迎订阅点赞转发，感谢大家的支持。